threw it back at me, I gave a boom. That ain't a problem, I know it was good. She had them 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那个谋梦惑。谋梦惑这个东西的话，我也没有亲身试，但是看那些技能，给大家讲一些技能吧。就是这是一个粉丝投稿，粉丝的话张角的稿，张角的粉丝准确来说，他给我投了大概十多个稿子，我一直没时间放啊，今天给他先放一个，要不他感觉他要生气了，对吧？我这人还是比较和谐的，主攻一个标刘备，梦惑还是个内奸，这把。赢的概率不是很高啊，然后这时候借左慈变那个大乔直接乐了个袁绍，防止袁绍射箭。谋惑技能的话，咱们说一下，每回合获得一个南蛮入侵，但你这回合如果开过南蛮入侵的话，就不能开第二个南蛮入侵了。然后呢，你这个南蛮入侵如果打中了，或者说你本回合造成伤害了，你就可以获得蓄力点，你的蓄力点的上限是七个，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但是每回合只能获得一个。然后那个你有的蓄力点，你就可以发动再起。发动再起的话，让别人选择一样什么样的，就是说，有两个选择，一个是让你摸一张牌，一个是他弃一张牌，你回一滴血。这个东西可以给敌人使用，也可以给队友使用，这个自己去选择就可以了。难度没那么高，但是强度的话你们自己看，我没上手，没资格评论它的强度。就现在来说的话，这哈的时候可以看一下，其实我要是他的话，桃子的话会分散给的，就是分成一半，但是桃子要分散，防止落桶，因为你不确定袁绍的身份，防止落桶的话，来个九杀给刘备，你连救都救不活啊。咱们这个时候咱们就不说了，这把孟获能赢其实有一定的运气因素，也跟他那个南蛮入侵一直不断有关系，因为他每回合能获得一个南蛮入侵嘛。然后这一局的话，当然也跟这局将面够速也有关系。当然，只是咱们去讲一些，只是他技能，就是激将直接打左慈，然后看泽拿了个桃子，直接把袁绍杀掉了。基本上都是孟获杀的，因为这些武将将面都挺差的。咱们继续看一下，这把内奸能赢，其实意外还是挺多的。这个时候给了一个南蛮入侵。对了，还忘了刚说了，这个祸首还有技能讲解，就是说别人开南蛮入侵视为你用。你用出的就跟普通孟获一样，就是别人如果用南蛮入侵收了他队友，比如反贼的话，人头归你，这个要知道。所以说要明白时刻使用这个南蛮入侵的强度。然后这时候张角劈人之后，劈赵宽室了，两滴血嘛，这个无所谓，咱们这个点就不用管了。其实这个谋孟获的话，配合这个谋祝融应该更好一些。谋祝融每回合能给 AOE， 谋孟获又能摸 AOE， 你自己想一想。我都能想到这两个在场上的时候会出现什么情况，这两个人在场上的话，两个男一回合要是两个南蛮入侵的话很难受的。比如说孟获，比如说谋祝融给除了谋孟获一个人以外的一个人的 AOE， 然后那人开了 AOE， 孟获自己本回合又有 AOE， 因为他们排队摸出来嘛，再继续开。这对于其实至尊场这两个配合起来其实挺恶心的，但是也是欺负，当然是没有防御的。当然，如果有防御的话，还是挺强的。这局孟获的策略应该是装到底，你都看到他所有反贼都杀掉了。然后的话，这把孟获的话就是污他们身份了。张角还信了，然后包括那个骆统也信了，不能说骆统信了吧？毕竟刘备托管了，这把的话还是可以打的。装到底也不失为一个好的办法吧。反正这局能赢就不错了，这个要求没那么高。然后这个时候其实最大的问题就是骆统的话其实有的时候不太好打的，然后就是激将继续用牌，然后丈八杀一刀继续雷杀一下，还行吧，运气不错，骆统一直没闪，然后骆统自己清牌为了不给人孟获摸牌也能接受吧，但是蓄力点不好得呀，必须要砸伤害啊，靠这个南蛮的话得亏有个刘备，结果他不让刘备掉，那蓄力就没了呀，这拆桥的话加一码没了，不拆加一拆 AK 吗？你觉得那个减一码很？你觉得你那个减一码能一直保持得住吗？这孩子骆统好像不太会玩的样子。不过这把的话，主攻托管，相信了一下孟获，基本上好说了。而且几次来了个兵，然后骆统还弃自己的牌，其实这局赢面还是比较大的。主攻只要不捣乱的话，内奸能赢的话，应该给他一定的鼓励。31的话不摸牌，然后自己又摸了一个白银狮子。这个时候的话，33的话好像要摸一张杀或者闪，这两张杀够了，34不摸牌吧，我记得打掉了，
这就游戏结束了。其实有的时候的话，它有一些细节上的问题，细节就不说了。其实这把能赢的话就已经很不错了。大家知道一下谋梦货的大概的强度和大概的技能，强度不评判，但是它的技能大家了解一下。就我挺看重它每回合能摸一张 AOE 的，每回合摸一张 AOE， 如果要是在一种混乱的局势里面或者有配合的话，可能发挥的要好一些。就这局谋梦货的话，我看出来在这种速降面里面还是有一定的发挥的，还是不错的。现在游戏应该已经结束了，现在和一个标刘备打。如果说你要换一个主攻，比如说换个刘璋啥的就不行了。对了，刚刚说了，南蛮入侵如果你开了之后只能一回合开一次啊，因为他的技能是这样的。然后这个时候结束了。